大戏人设不该是宁博流量的工具，到底是真爱妻子还是表演型人格在作祟？一个丈夫在社交平台上记录着自己的亡妻，每一条都是自己对亡妻的爱与思念，每一句文案都是一个好丈夫记录失去挚爱妻子的故事。视频里的妻子自信明媚，有自己爱的宝宝，却因为一场突如其来的车祸带走了他。当所有人都在为男生的深情感动和惋惜时，却发现这些所谓的深情都是他精心包装出来的。早在23年12月份开始，女生就已经发现了他的不对劲，可当时的女生已经怀孕，她后悔但又无可奈何。1月份时，她在为男生犯下的错耿耿于怀。今年5月份，她发现男生多次出轨，其中还有孕检单。在她生完孩子2个月后，就要出来工作养家，还要偿还男方的债务。而在半个月她就赚了3万块的情况下，也没有得到丈夫家人的肯定或者任何一句关心。她的公公也只会用伤人的语言说教，袒护自己的儿子。就是这么优秀的女生，活着被当作免费的保姆，赚钱的工具，去世后还要被当成博流量的密码。嘴上说着不想要流量，可作品没少发，每个文案中都要带着往期回忆录的话题，想告诉别人自己有多爱他，以为可以骗过所有人，但骗着骗着就忘记了自己到底是什么样的人。